因应汛期，高雄市长陈菊他视察了桃园区的拉库斯溪防汛以及玉穗农路的复建工程，了解防灾的准备情形。市长陈菊表示，拉库斯溪正持续加强清淤以及河岸防护工作，玉穗农路呢也预计下周完成修补的铺设。市府将持续争取山区建设以及部落权益，并加强玉穗农路的边坡稳固，以维护山区安全。高雄市长陈菊率领市府团队视察桃园区拉库斯溪防汛以及玉穗农路复建工程，要彻底了解防灾准备情形，为汛期可能带来的天然灾害做提前准备。我们所了解十一户，这个中间已经五户已经建筑符合农舍，所以这个是我们农业局在审查啊，但是其他大概还有六户在建筑法规不符合建农舍，那我们有没有可能这个部分来做若干标放宽？莫拉克风灾及多次豪大雨后，导致桃园山区河床淤积垫高及道路状况不佳。市长陈菊率队亲自巡视后表示，遭拉库斯溪冲毁的十一户民宅，半数碍于土地所有权未达农舍新建标准，目前已尽力争取协调。至于玉穗农路是部落间输送农特产品的必要紧急道路，修复工程难度高，工程预计近期内完成。为了我们原住民各个不同部落在必要紧急农产品的输送，这个道路很高，很高，那边坡看起来也不够稳定，所以我会觉得说，我们怎么样子能够让这个边坡，要水土保持得更好。另外，市长陈菊也指出，市府投入近5000万元，在去年十月着手改善玉穗农路复建路面道路，才以混凝土铺面设计、增设反光导标、警告标志等安全防护措施。目前实际进度已超前，并几近全数完工。